老公给拿了点羊小腿儿，还有火烧跟萝卜。今天晚上给奶奶炖羊汤。肉呢，我提前泡了2个小时的血水儿，现在直接放到锅里炖就可以了。凉水下锅，然后我用的水呢是纯净水。煮羊汤呢，只放一点香料、花椒、白芷、良姜，还有1个草果，放进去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最经典的白水羊肉，超级好喝，特别鲜。慈禧老佛爷的最爱，这汤我也特爱喝。好，开锅以后倒小火，把这浮沫撇一撇，炖2个小时就可以了。我现在已经超级香了，肉挺多，晚上让老公拿回去一半，明天给孩子当早餐。另外，孩子们馋我炒的肉了，老公买了40块钱的梅花，叫我给他炒好了，让他端回去。这么大一盆儿，好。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盐。谁现在要从我们家路过，我得给他缠个跟头。趁着锅台热，拿这个厨房湿巾把这油都擦一下。我的肉炒好了，真嫩啊！好吃。接下来给羊汤准备配菜，这是我新买的刮皮刀，还挺好使。已经炖了1个多小时了，再把萝卜放进去，咕嘟10分钟就可以吃了。还配了点冬瓜、豆腐，这一大锅。出锅前呢，只需要撒上盐调味儿就可以喝了。这么大一锅，先放4勺盐，咸淡刚好。奶奶，西周吃饭了啊！炒2块肉。买这个洗澡凳子到了，晚上咱俩能搓澡了。你看，这个凳该好看了凳了。你往这一坐，我都给你咔咔咔就搓。搬过来之后，500块钱买这2手洗衣机，可是立了大功了，就没有停过。黄川色的染色片，留香珠。这个是过来以后一直用的洗衣液，超级香，乌木玫瑰的。洗完以后全家都是这个味道。啊，回购了3个香薰蜡片，我准备放到卫生间还有衣柜里。我最喜欢这个味道，乌木沉香，超级高级的味道。就放到这个位置，好看吧？厨房做饭做的满头味儿，洗一下。这个洗头膏特别好用，起沫多，洗得很干净，而且能让头发特别柔亮。洗一下，感觉自己清凉多了。好久没有护肤了，接下来做一个泥膜。最近皮肤状态特别差，鼻子上的黑头都能种了，脸上也非常的不光滑。做一个深层清洁，我下巴这一块全是大疙瘩。像我皮肤特别敏感，我用这个都没有问题。均匀涂到脸上，然后大概等一个8分钟左右给它洗掉就行了。鼻子可以厚敷一下。我脖子这儿也有2个疙瘩，这边。最近这火气太重了。趁这个时间给自己做个守护。我干活不喜欢套手套，你看这2天这手糙成啥了，而且特别疼。做守护就是用多的护手霜，然后没事在这个关节的地方按摩一下，这儿特别折腾，应该是葱了，好香啊这个味儿。孩子们今天有兴趣班，现在差不多要下课了，把肉送回去，给他们加个菜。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吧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最近女儿玩上了 cosplay。好，这一段就发给你妈。你能分享一下吗？你这是个假发、领带，哦，还戴着头套。空气中的味道是什么？发胶。你真狠。鞋子也是你自己买的？啊，才20。才。还有个墨镜儿。20块钱买了个靴子。还配了一个玩具枪。好的，展示你最终的造型。我还有这个衣服，我懒得穿。不让你妈看见这个样子的女儿还能要吗？买了衣服和裤子。哇，你太厉害了，花了多少钱？这一套下来是50多。
今天我就不看你终极造型了，哪天秀给老娘和你妈看，好不好？我还差个项链。我怕吓他们一大跳。